大家好，我是轩妈，欢迎你来到我的频道。在看视频之前，请给我点个小爱心，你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最近这段时间感冒的人是越来越多，其中小孩和老人感冒的比较多，这是因为孩子和老人的免疫力低下，更容易患上咳嗽等症状。今天给大家分享一款养生美食，老人孩子都可以多吃，可以增强身体抵抗力，预防感冒咳嗽。而说到止咳的食物，大家第一时间想到的都是雪梨，但是白萝卜加上它煮一煮，堪称是咳嗽的克星。下面随着我的视频一起来看看怎么做的吧。首先我们准备半根白萝卜，冬吃萝卜夏吃姜，不劳医生开处方。白萝卜是我国冬季最主要的食用蔬菜之一，也是最经济的食物，但是它的药用价值却令人刮目相看。古代医学家李时珍称它是书中之最有利益者。萝卜的具体功效有哪些呢？第一，中医认为萝卜味甘、性凉、入肝、胃肺、大肠经，能够清热生津、凉血止血、顺气。第二，可以清热化痰。本草纲目中记载，白萝卜能去邪热气，秋冬时节燥邪当道，易生津液，同时阳气收敛，容易出现脾胃积食。白萝卜清热生津，正能去热气和乱燥。白萝卜是一种凉性食物，本身具有清热化痰、下气宽中的功效，对于燥热、痰多、粘液、粘稠、难咳等不适都有不错的缓解作用。第三，可以助消化、增免疫。夏天我们身体特别容易有积滞，整个肠胃里面全是积的热，而吃一点萝卜可以打通身体的积滞。萝卜中含有一种介纳素，能够帮助我们消化漏食的物质，进行一个身体的综合协同作用。另外，萝卜中的干扰素诱生剂也能帮助我们抵抗病菌，提高人体免疫力。白萝卜清洗干净之后，把它切成片，然后放入碗里备用。接下来再准备几个马蹄。马蹄味甘性寒，归肺胃经，具有清心降火、补肺凉肝、清热生津、消食化痰、破积滞、利脓血的功效。马蹄的药理作用：一，可以生津止渴。马蹄白白嫩嫩，味甜多汁，又富含粘液，是具有生津止渴的作用，能帮助清除胸中烦闷，缓解热病经伤口渴。第二，利肠通便。马蹄含有粗蛋白淀粉，能促进大肠蠕动，临床上常用于治疗热邪引起的食积、皮满和大便燥结等。马蹄煎水可以利尿排淋，是尿道感染患者的食疗佳品。第三，可以清肺化痰。马蹄性甘寒，能清肺热，又富含粘液质，有生津润肺化痰作用，故能清化痰热，治疗肺热咳嗽、咳吐、黄连、浓痰等症。第四，还可以降血压。马蹄将鲜藕汁、梨汁、鲜芦根汁、麦冬汁一起称为五汁饮，可以用于生津消热，降低血压。第五，可以促进骨骼发育。马蹄中含有的磷是根茎类蔬菜中比较高的，能促进人体生长发育、维持生理功能的需要，对牙齿骨骼的发育是很有好处。第六，可以降低胆固醇。马蹄中的膳食纤维可以降低胆固醇水平，预防心血管疾病。第七，可以改善消化问题。马蹄中富含的膳食纤维可以促进肠胃蠕动，缓解便秘，并且帮助消化食物。第八，可以延缓衰老。马蹄中的维生素 C 和维生素 E 具有强大的抗氧化作用，可以延缓细胞的老化过程，保持皮肤的弹性和光泽度。马蹄去掉皮，清洗干净，放入一旁备用。接下来再准备15克甘草片。甘草是生活中常见的一种中草药，对于疾病的预防以及控制有很好的辅助作用。日常服用一些甘草，可以起到保健的效果。甘草能补脾益气、清热解毒。
祛痰止咳，缓解止痛，调和诸药，用于脾胃虚弱、倦怠乏力、心悸气短、咳嗽痰多、四肢轮疾疼痛，缓解药物的烈性和毒性。甘草的功效一，可以抗过敏。甘草是一种抗过敏能力特别强的中药材，人们在服用它之后，可以增强身体的自身免疫力，并且能提高抗敏能力。它对人类的过敏性气管炎和过敏性咳嗽等症都有明显预防和缓解作用。第二，可以止咳。止咳也是甘草的重要功效，因为甘草中含有丰富的黄酮氯化合物，这些物质具有明显的止咳作用。它还能加快人体内痰液稀释和排出，能让人类经常出现的咳嗽痰多有明显好转。在临床上也用于人类气管炎和肺炎以及肺热咳嗽等症的治疗，治疗效果特别好。第三，可以健脾养血。甘草里面含有的物质可以说是比较丰富，这一些物质到了我们身体中，能够很好的推动肾脏功能。甘草清洗干净，直接放入砂锅中，然后加入适量清水，大火煮开，小火煮30分钟。时间到了之后，把甘草全部控水捞出，因为里面这一些味道已经全部释放煮出来了，所以这个甘草片也没有什么作用了。然后把刚才切好的萝卜和马蹄放入砂锅中，盖上盖子，煮上10分钟。朋友们，制作视频不易，如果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您有帮助的，麻烦动动您发财的小手给我点个赞，或者在视频底下留言加1，非常感谢您的支持。时间到了之后，加入适量的冰汤，把冰糖煮至融化，我们就可以把它盛入碗里。最近也正是复阳的高峰期，平时不妨多吃一些清热润肺的食物，既要清热解毒，又要达到补虚补肺止咳的作用。比如白萝卜可以适当多吃一些，白萝卜有清热润肺、凉心、消痰、降火、解毒的作用。常吃白萝卜不仅可以润肺清燥、止咳化痰，还能生津润燥、解渴除烦。对于呼吸道感染导致的咳嗽、咽喉干、痒、痛、阴痒、痰稠有一定的缓解作用。复阳后咳嗽不停的，可以不妨多试一下。好啦，朋友们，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欢迎您的订阅、点赞、收藏、转发，也非常感谢您的耐心观看。我们下个视频见。